家好，我是月月。我今天呢要来讲这款卸洗胶，也是洗面乳，它可以卸妆加洗脸一瓶搞定。那我不管呢有没有化妆，我一定是会每天都会卸妆加洗脸，因为现在的空气污染真的还蛮严重的。那卸妆跟洗脸呢，我就要花2次的时间在同一张脸上。那其实就真的心很累，因为毕竟一天下来其实都已经疲劳了。那有时候真的是太累，我就会偷懒一下，就是可能单纯洗脸没有卸妆，那隔天起来就整个又是灾难的开始，就可能这边长痘痘啊，那边长怎样什么的，就是会是一个灾难的开始。那但是这一款呢，非常的方便，它是卸妆跟洗脸一次就达成，所以我只要花1次的时间就可以达到这2种的效果。那它呢真的是很厉害，而且洗完呢不会有崩崩的感觉，因为它没有含有界面活性剂。那有些产品洗面乳它是含有界面活性剂的，它如果含有的话呢，代表它的有碱的成分是比较高的。那洗完我们就比较容易会有感觉到脸上有崩崩不舒服的感觉。那我们来讲一下它的成分有什么吧。它的成分呢是有古拉索芦荟，古拉索芦荟呢，它是蕴含有75种的元素。这75种元素呢，它跟我们脸上肌肤的细胞所需要的物质是完全一样的哦。那接下来呢，它还有木瓜酵素。木瓜酵素呢，它是可以帮助我们促进代谢，然后会帮助我们溶解一些我们的毛细孔里面的皮脂啊，然后跟老废角质。那如果毛细孔里面的皮脂跟老废角质没有清理干净的话，就比较会产生一些皮肤毛细孔的问题，可能痘痘啊、粉刺等等的。金盏花萃取呢，它有消炎杀菌的效果哟。所以像说，如果你长痘痘啊，然后它发炎了，那其实呢，如果你洗这瓶的话，它其实会帮助就是消炎的。那它还有雪耳萃取，雪耳萃取呢，它是富含胶原蛋白。那胶原蛋白其实每个女生都懂啦，就不用再介绍太多了。那它还有天然蓖麻籽颗粒，这个颗粒呢，它并不是有去角质的效果，所以请大家都不要误会它了。它呢，其实是在帮助我们轻柔慢按摩我们肌肤的时候，会帮助我们将毛细孔里面的脏污，慢慢的让它排出来、挤出来的概念。所以我们一定要轻轻的、慢慢的、温柔的来使用这一款卸洗胶。那最特别的呢，我们在使用这款卸洗胶的时候呢，我们脸上呢会温温热热的，是因为它有这个成分叫碧玺。碧玺呢是一种电气石，那电气石呢，它会有吸附脏污的效果。它产生作用的时候呢，它会有放热的反应。那我们大家都知道，热胀冷缩嘛。那在我们脸上使用的时候呢，它就是会有温热的感觉。那同时呢，它会帮助毛细孔稍微的张开，然后将里面的脏污通通都带走。这就是我为什么那么喜欢这一款，而且觉得它那么特别。而且我一用就从5月用到现在，然后它大概我用从5月到8月底、9月初那个时候，我才用完1瓶，手干脸干的状态，然后挤5元硬币大小在手上。那挤完之后呢，我也用手这样子用一些先像说，我觉得我鼻翼两侧的黑头粉刺或者是粉刺比较多，我就会把它涂在我的鼻翼两侧，然后在脸颊、下巴、额头。那用好之后呢，我会就是这样子从鼻翼开始慢慢的按摩，真的要非常的轻柔慢，这样才不会让我们的肌肤有不舒服的感觉。那我这样子慢慢的带过，慢慢的转圈圈，慢慢的带下巴这边其实也
蛮多人会有粉刺的情况，像我自己本身就会了。那我这边就是下巴这边跟鼻翼两侧，我会加强的按摩，但是一样就是会轻轻的、慢慢的、温柔的方式。那整个全部都洗到了之后，我会先用水沾在手上，然后再按摩一次，一样就按摩一次，全部都按摩完了之后，我才会用清水泼，然后把它整个洗干净。洗干净之后呢，我会用一条毛巾把它擦干。擦干之后呢，我还会再使用奇迹露跟鱼子这两个。那奇迹露跟鱼子这两个呢，我们就下次再介绍喽，拜拜。